照片右侧这位来自美国的女士正在和一名听障儿童交流，或是正在教他发声。画面虽然不清楚，但可以从这位女士慈祥的眼神里可以看到她对孩子是十分的关爱。这位女士就是安妮塔·汤普森，她就是中国听障教育的先驱，山东烟台聋校的创始人。安妮塔·汤普森生于美国纽约州普塔奇镇，1876年受聘于罗彻斯特聋哑学校，此间结识正在中国传教的神学博士查尔斯·罗杰斯·米尔斯先生，1884年来华，在登州与米尔斯先生结为夫妻。结婚后不久，米尔斯夫人开始着手学习汉语，为创办聋儿学校做准备，并用在罗彻斯特聋儿学校教育聋儿时使用的语言国际语音表，在短短五个星期里，他就学会了至少由220个汉字组成的190个句子。紧接着，米尔斯夫人仿照美国教授聋儿的方法，着手为中国聋儿编写第一本教材《起音初阶》。1887年，米尔斯夫妇在山东登州创建了中国最早的一所聋哑学校——起音学馆。美国的沃尔塔评论曾刊文称赞米尔斯夫人在中国的38年里，她勇于为这个国家的失聪儿童和对应的教育事业奉献自己，她是中国聋儿教育的开路先锋。关于更多米尔斯夫妇的事迹，大家可以自行搜索。很感谢他们为中国聋儿教育做出的贡献，向他们致敬。这张照片中的学生们的年龄更是参差不齐，多数人的表情很像是不情愿照相，其实是因为他们是一群特殊的学生，他们都是盲人，只能听声音辨别摄影师的位置。这里是中国第一所盲童学校，学校于1874年由英国新教传教士威廉希尔莫瑞在北京成立，学校设于北京东城甘雨胡同，出名古叟通文馆，招收社会盲童学习文化和劳动技能，传播宗教。1879年莫瑞先生引进布莱尔盲文体系，结合中文编写创立中国盲文数字元号，称古叟通文，亦称康熙盲字。至1919年有毕业生200余人。1920年成立董事会，在北京西郊八里庄购地迁建，改名启明古墓院。抗日战争时期曾停办，1945年复校。1954年由人民政府接管，改称北京盲童学校，是中国现代意义上的特殊教育的开始。新教传教士威廉希尔莫瑞于1871年来到中国，开始了他的传教使命。莫瑞先生是残疾人，在9岁的时候被锯木厂的机器缠住，失去了左臂。当来到中国后，被当时众多的盲人震惊，多数盲人以乞讨为生，只有少数盲人在从事算命行业，盲人可选职业少之又少。于是莫瑞先生选择开设盲校传教育人。这是福建省福州灵光盲童学校的老师和学生，画面右上角两位是学校教职工，左上的女士为英籍澳大利亚人 Amy Oxley Wilkinson， 是灵光盲童学校创始人，她的中文名字叫岳爱梅。1896年她奉基督教圣公会差遣赴华传教，她来到福州连江，在一所医院担任护士。从医期间，她接触到一些盲童，他对盲童的困难心生怜悯，决志以服务盲童为终身事业。他于1898年在连江县东代乡租赁一所民房，免费收容盲童，创办盲人学校中华圣公会私立灵光盲童学校。1900年因义和团运动，连江盲人学校被迫停办。1901年岳爱美再次来到福州，在仓前煤坞再度创办盲校，后又迁入北门华林房，最后迁北门柴井顶。1903年岳爱美小姐和福州柴井医院院长龚维贤医生结为伉俪，不久在柴井医院对面购地，将仓前煤坞盲校搬迁于此，首次提出以手养口的办学理念，也就是让盲人用自己的双手通过劳动养活自己。福州灵光男童盲校闻名当时的两个团队就是工艺部和铜管乐队，工艺部学生携带他们编的竹篮、草席、织的毛衣等手工制品，多次参加各类展览会，并多次获得嘉奖。盲校的铜管乐队能演奏各种中西曲目，不仅在周边地区进行长达2年时间的巡回演出。1922年灵光盲童铜管乐队一行11人因英国圣公会的邀请到英伦三岛巡回演出，每到一城市接受到热烈欢迎，也得到英国乔治五世的妻子玛丽王后的接见，为王公贵族演出中西经典曲目，英国各大报纸都给予高度的赞誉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每一张照片都是一段故事，我们通过照片重现历史，我们了解历史，展望未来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欢迎订阅按赞。